省民政厅长兼台湾省选举事务所总干事许新之今天在省政记者会中表示，本省兼有职业团体、妇女团体的总人数有150多万人，负有两种以上选举权的都应该在本月24号以前自由选择省道，以便行使一种选举权。对于改进选风方面，许厅长表示，在省真正的改进选举实施方案中，以加强选民政治教育，扩大宣传，使候选人做到守法守份，限制竞选经费，严密监督违法竞选。省选举事务所并希望把选务工作做好开始，进而办好全面的选举工作。